请收看《卫星世界》金光八节波罗蜜经。心中一想法。奉请请主宰金光，奉请撇夺金光，奉请指引金光，奉请白净水金光，奉请赤身火金光，奉请定定时宰金光，奉请大神金光，奉请金光观菩萨，奉请金光所菩萨，奉请金光爱菩萨，奉请金光义菩萨，奉请解度解空尊者须菩提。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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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无上甚深微妙法。无上甚深微妙法。百千万劫难遭遇。五经见闻得受持。愿解如来真实义。各位同修，各位贤士，咱各位东乡历代祖先九贤七祖，各位的累劫完成弟子，要咱中华民族15615姓，列祖列宗祖冠灵，中华民族。5000年来，3762次大小战争主万灵，中华民族5000年来，咱910位天主帝王主万灵，伫清朝、唐朝、日本以来124位天皇主万灵，世界789次大小战争主万灵，十方。法界三界万灵众等，阿弥陀佛。今日下咱伫中华民国下12月28日，下咱继续来圆满着2008年下最后一次的共修法会。下咱今日咧，咱各分寺道场。轮流等来中分山来共修听经闻法。伊金刚经呢，甲咱一经是完全是如一。若是咱一个人对金刚经，你无了解，你个人甲咱一经，即要做到圆满，迄是真困难。所以一经。本来就是空性的物件，已经是因为欢喜时的时，伫发现着两昧，出道出来，辛苦点点滴滴的悟到，咱的先天，嘛悟到后天，先后天一体为一用，的宇宙大智慧。那么到3000年左右咧，释迦牟尼佛一住世，一在菩提树下，家己静坐，
做反省忏悔，然后去领悟到咱人的本性是空性。所以这古以来呢，咱世界各国各宗教家拢有无共款的见解，无共款的境界，来解释到咱人生的真义。但是啦，咱人生的真义永远是一个无底深坑，你要望望未着，睇未着，看未着，只有实际去体验。当你体验出来以后呢，你才会发觉讲，原来人生是安尼。所以，各位，咱现实动手。咱今日已经十二月二八日啦，刷咧七一，咱制作大典。咱制作大典呢，咱就是恭请龙天护法、诸天圣贤佛菩萨，好，甲咱加持护佑，会当予咱五千年来一万五千六百十五世列祖列宗，和朱冠灵灵性，拢会当明心见性。啊，这也是咱师尊王禅老祖师尊大慈大悲，伊个大慈悲心，化解干戈摄政经，人类不能再有浩劫，人类不能再有浩劫啊！这点是真重要的基本理念。所以今年世界经济这么歹，事实上这是世界和平的起点而已。咱人爱修福，咱人唔知影修福的事啊。好，咱干啦，我发了钱，发了财，得迷了，六亲不认。这个呢，咱所看的钱上好，那尤其台湾最近来，因为过去两任的总统，为了足济国家真济机要费的问题，造成呢，个人讲个人话也好，或者要新的政府。新的政府要建设一个清廉的政府，嘛好，这个拢是每个人时代因缘无同款的见解。照现在最近台湾咱的社会这么乱，目睭八金拢是为钱，为钱咧犯罪，啊是为钱咧去斗争，或者为钱咧去妄道，等等咧。拢毋是真好诶现象，所以这叫做见相非常，即见如来。但是呢，咱现在社会拢见相，拢是假相，钱。是人人爱，但是是假象。那早起咧，我看电视咧，咱李登辉先生，伊咧讲一句真正予人感动的一句话：，我是虔诚的基督徒，基督徒本来对钱都无重要，我哪有可能违背上帝的心来做出不法？一些国家社会的行为呢，这就是见相非常，即见如来啊！那么现在社会大家拢看到钱，见相即是相，去到看到钱，就认为是人的性命，非常无智慧，非常无爱心，咱该跌的咱就跌。那是早起，我来到天坛，我都无甲恁公司一个通知，讲爱准备早顿，因为我巴肚阿爸爸嘛，
张阿婆兰师兄，啊，伊就娶新妇，魏吉春师兄娶新妇咧。啊，伊新妇甲囝拢咱个易经班咧，咱个学员。啊，然后恰恰啊上霸气啊，啊再去咧，巴肚嘛巴巴，那么你啊看，哎呦，那八点了要不要食饭啊？因为巴肚巴巴，你就卖食饭啊，见相非相。啊，你哇八点要不要食饭？见相即相，这拢不是如来。所以各位啊，咱是世间做些代志哦。你甲金光经用的生活上足趣味的，足好用的。所以各位现在世界经济啊，家里动荡不安，明年也袂顺事啊，你放心。世界经济要爬起来也真困难啦。啊，到2012年才爬起来啦。所以这中间，咱来注意哦。经济快要败，我较俭开咧，较俭要食咧。啊，我嘛去食满汉全席，满汉全席一顿几啊万，食出来放出来愈臭。啊，你啊算算啊，一客50块，那是我高雄道场上好。我伫后壁一间自助餐。遐我去见价都35块，食了35块，我是上好啊！哇，巴肚足舒服的呢。不要逼迫自己的胃肠去受苦。啊，迄个见相非相，不要让他痛苦。你见迄个见相非相，即见如来。那么要达到见相非相，即见如来咧，咱文宗门罗若师尊有八股真言：来者不拒，去者不留，顺其自然，不可勉强。有缘则多，有得则多，该顺天理，事事如意。所以面对着目前世界经济，台湾的经济。好，安尼咧，咱去予社会或者上现象现象去上，哇，大家生活更加艰苦哈。哦，去餐厅，较早拢安尼贴关关，即摆拢拄拄好，即是修复。较早拢贴关关咧，食袂完，你干嘛硬要硬要呢？足侪年以前，我就讲啊，大陆嘛好，台湾嘛好，世界有一间个足凄惨的。结果到伊啊吼，大家较早就拢讲哦，我呢吼，请人去安尼二四桌的摆摆阵，跳跳去哩。结果有诶都无食，是足可怜的。迄是见真相，非相。哎呀，真相即相，见相即相。我就拢讲哦，我这个行，相是对朋友。真正上礼貌的，见相即相，上礼貌的，哇！伊无法度真正见到伊的心嘛啦，迄个虚伪的行为，表面的尔。所以罗若师尊在足侪年前就已经甲咱讲过啊，台湾甲世界有一天会足凄惨的，若是继续安尼落咧。地球的自我毁灭，安尼落来，现在安尼正常啊，你知无？我咪自作哦，和大家重新洗牌，重新来修复，重新修复，即是见相非相，你都见得如来啊啦。咪表面看好诶，你若表面哦，足水足好诶咧，你无得见得如来。无都见到家己的心，表面的物件是虚的嘛，是假的嘛。真真正正是咱的心安爱修复，一定爱修复。
好，有当时啊，我去国道场，吼，拢超真济水果要互我食。我你讲，我只喙齿无好，恁水果若要话，加一杯就好啊。啊，我咧落者就落啊。啊，你若讲哦，我切足一项诶，恁的孝心、尊敬心我是知，但是我看了好见，我见相非常。你看了，不是我要爱吃的，我都吃的。哎、欸，哦，所以讲话，咱万能代志，生活一直爱多好就好啊。唔知咱宗门在几年前呢，咱吴医师夫人呢，陈翩翩师姐，啊，师傅啊，我来读了《易经》以后吼，较未看了都爱买了。哦，较未看到都要爱。哦，即摆出来滴个啊，足清净个，心计足清净，计足自在。我讲恁若穿着咱个华服以后，吼、哦，穿着咱迄个各位恁个华服安尼啊，吼、哦，恁出去看，恁都袂想讲多看一眼两眼就想要爱，袂啦。练的足自在，皮包啊东西不管是都够够，见相非常接近如来的，恁的修福也见到如来啊嘛。哦，所以咱伫世间的代志啊，咱拢把虚的看作真的，啊，把真的看作假的，足可惜的呢。真正咱就是老信徒。伊出去甲世界各国当下，伊拢爱买物件，买当下咧大大细件拢买，拢买咧。迄个咱张院长带我去看伊个朋友，吼、哦，出来咧大大细细拢足侪物件，但是伊个嗜好，伊是保存着人类个文化，非常好，非常好。啊，伊所看的物件，伊咪讲我爱这个物件。伊就是讲啊，遮侪物件赞叹着人类遮敖创造，遮敖做遮侪各种无共款的物件，几啊万种。吼、哦，伊等下就甲报我听，赞叹咱人来到世间，伊的可爱，伊的智慧，所以伊家拢收集起来，来赞叹着人类的伟大。展览着咱人伫空性来到世间的伟大，这就是见相非常即见如来啊啦！啊，毋是讲哦，我买遮济来，亲戚朋友拢共介绍，有诶朋友伊都无爱遐啊，有诶你若甲介绍酒，吼、哦，看甲足点叮叮真真。啊，有诶咧，你甲介绍水果，足趣味诶，所以个人兴趣无相像嘛。在咱了解到他人一心诶时，你嘛见相非常即见如来。你看表面一个人啊咧，但是伊诶嗜好无相像。你知影伊无相像，伊所爱诶物件是啥？好。你的见相非常即见如来啊，印心嘛，印心。啊，曾经咱一位老信徒，伊来上寺啊，咱上寺环境足水的，现在五路上拢足多人拦袂过，咱的大道，开迄条路咧，哇哦，咱这相遮遮水，台湾道场要找遮水的相，无当找啊。咱真侪信众大德，啊，尤其趣味上诶，来看咱遮相，遮大丛，台湾要咧找遮大丛诶呢。伊讲：“哦，师傅啊，你这么多百多年啊！”我讲：“阿弥陀佛，我这才十八年。”啊，十八年遐大丛哦！我甲老祖要求，咱道场足年轻诶。
啊，年轻人讲话就无力，啊，所以请老多诸菩萨两天老拜托，较快来压水咧，或者上个紧拖较远咧，了大较紧咧，哎，转了以后咧，人咧看我，咱才咧落雨，常常啊，才咧山顶，咱才咧上经吉安。啊，常常山顶落雨，山下无雨，莫怪咱这上大只呢紧，迄变做经常非常。是安尼样呢？咱的心爱心，所以咱任何一件代志，拢用心去经营，啊，一定会弯越弯，这是如来的心嘛嘛。如来是一个心念嘛，无两个心哦。如来是什么？如来是一心，一心就是如来。那往往拢真一心，我捧一碗饭，目睭看别项。啊，这就是多心，多心就凡夫。多心不是佛，不是如来。所以咱的事业成功。拢在一心，所以即摆世界经济遮尼歹，事实也无歹，歹拢是啥？啊，算股票、转投资诶、转投机诶。咱人来到世间，你都一心念嘛，你都一个事业搞好，逐日袂倒啦。你放心，咱就想哇，我这一工咧，趁只趁偌济。好、哦，我来做些赚偌济，我再来投资，投资倒个国家，什么国家好个会赚钱个，然后要来补这个，结果补愈大坑，化倒规个中拖嘞，这是二心三心，所以一心希望各位十方善知识各位同修。出去以后是上天的慈悲，予咱去专心一心去做家己本业，食头路就食头路，食好。做事业、做生意，你就做生意；卖米的，你就米切个食；炒菜，你就菜炒食。予人食了拢平安，你这是一心，你就如来啊。那无咧，好，人家讲哦。什么呢？理由无来用，莫个人咧搞，天咧瞧，哦，天咧看。所以咱用一心经营事业，一定会成功。